杀害自己的小孩，警方带着金氏夫妻重回弃尸地点，却一无所获。你是坑我家几天了？回家了，哎呦喂！哎呦喂！啊，你外口敢有包塑胶袋啊？无，无。面对刑警询问，很轻松闲冷冷的回答，甚至推了下眼镜，对杀害亲生骨肉毫无回忆。没有印象吗？就没有那么重的印象。我那个时候看，不知道是现在有长起来，还是我那个时候看我还可以看得到。桃园龟山万寿路就是这对冷血夫妻档弃尸老三儿子的地点，而害人的惨案会曝光，全因为检警追查，这对夫妻第二个小孩迟迟未报新户口。李姓男子指着云林救胡伟熙出海口，他说当时虐死儿子后，他用毛巾包着小孩，爸爸陪同下来到这弃尸。命案发生后，警方向周边亲属追查，当问到孩子的祖母时，老太太说自己很心痛，因为儿子不止杀了一个小孩，他们还有一男一女的小朋友也已经死了。大批员警在嫌犯云林老家后院，不管是爬上山坡还是挖出一条小壕沟，台北云林南北奔波，刑警们每挖一次都觉得心痛，怎么会有这种父母对待自己的小孩。而开挖任务到第四次后，总算找到出生没多久就猝逝的小女婴，嫌犯这时看到遗骸才跪地坦承小孩是他杀的。夸张的是，凶嫌和陈姓前妻婚后一共生了6名小孩，四子四女都在一岁大时就丧命遭到弃尸，甚至冷血的父母还把后续再生的子女顶替身份掩盖真相，而长子在102年也惨遭毒手，六个小孩三人丧命。狠心夫妻党对自己的亲生骨肉没有疼爱，虐死后竟冷酷弃尸，金氏夫妻党不配为人父母，三名幸存小孩逃离魔掌被紧急安置。记者刘亮亨、邵子阳新闻报道。